往我这扔死了。这西面山上还有一个呢。露头了，就在那儿。露头，对。嗯，哦，没了死了没了哦，我都不知道。壮哥，你小心点。操，这好多小样。来，我这边3个小样。我424了，我424了。我324，不需要。有人，东边。哎，来路。我这后面还有好几个。跑南边了。不是，我知道这个不是。看见我看见了啊！这么大的。潘坦尼的移动了。你开始走第5个圈了，我知道。就死了。小菊死了。后面应该还有。我去这圈儿。3级头。10几秒。往前摸了。哎，周波跟上啊，别在后面架了。哎，扶他。直接往里跑，要不你起不来了。哎呀，我操！再打。往里跑。绝对他妈就剩1丝儿了。操，这边还有一个。你换个地方，别在这跟他刚，你直接跑，从底下跑，他们肯定来抓。面前俩，这个石头这，我这旁边石头这一个。绕到后面，绕到你们对，刚才后面。你就能偷就偷。我光跑啊！他绕到屁股后面来了，哎呀！我的。我操！我把屁眼都已经扔了，算了，就迷你吧。哎，壮哥是淹死了吗？没注意。有车，回头。我们直接走吧。倒吗？倒了。倒了。嗯。倒了就这俩，赶紧补了，赶紧补。那我舔下边这个包了。来不及舔了。跑了这是？跑了。没事，那就舔吧，第1个圈。还被其他人打。他们这队，他们估计想，这他妈的，这又是他们的，也是他们队的。哥们儿你好啊！哎呀，谢谢那9把太阳。
北京。看人了，哪儿？马路北边。在我这。我的马路我们这北边边有人的，我们这边有人的。在我这阳台上，我面前这个楼阳台上有一个2号点。我在坑里啊。不急，你可以跟他周旋一下。可能不是一队的啊，小心。我现在的位置可以扶，我已经知道一个。看见人了吗？还没，我应该很近了。Nice。谁想你搭档那队还没死呢？没了，死了。这哥们儿贼逗，趴地上一看你打的了，才开始往起站。有人。哪个方向？感觉哪个扔的？他撇的雷我不知道。真他妈牛逼！第2颗雷追着我就来了。看着了。我去，外挂，我觉得是外挂，我这儿也开门了啊。这儿。我这边来人了，后面啊，从大堂跑来的啊。听着了，在隔壁。围墙打了好几枪。东边进屋一个，打死了，打死了。围墙还有一个，没了。这儿没了。有个溜背镜。哎呀，这个小野是 MK14吗？一枪。有点像。是个独狼，被我打死了。是一个2级头，白色2级头吗？对，白色2级头。成个大披风。没死。你们打的哪边？这个小野还在那儿打呢。来了。看着了。打到俩。给连了。行了，死光了。死光了哈，注意北边，注意哈丁就行了。北边是。扔啊！哎，我刚要打他。感觉他们不是一队的。嘿，更守住。
就大屋子有，然后这块也有，2号点有，2号点左右边都大围墙有一个，看见了，从让野上去了，大围墙从野。你来这边来这边。没辙，了一丝血没。事打再把这个跟我打。对先打过来了3个人过去，3个人。我靠！一个，快！没看见了，戏我们这边看见了吗？可以，你没问题。一边一个，相信自己。压过来了，扔火了。你的右手边离你更近，左手边在扶人，打右手边的。漂亮。Nice。牛逼！可以，狠。我在这儿啦！我早就铺个烟好了。来人了，你那边吗？嗯，看见了。打一个。打俩。倒仨。死了，全死了。我操！这看看房，看到。教堂那边也有人啊。你能往上走吗？到我近点了。我帮你在上面加。查到这个人在哪个方位？就在下面那个小山崖，小屋，那个条道，那条小道。操你妈！在山顶上看了吗？看到了，我也。所以你继续下，我去扶。还有98K在堵里，长安房那边。对，我得使劲往回爬才能进，也爬不到沿。那98K 去哪儿了？关键是。军哥让我来个药，张哥让我来个。要药吗？我有，在山脚下刚去扶人了，我打倒那死了，应该是第2个死了。壮哥，别找那个人了，来毒了。行了，都死了。啊，杀3个吧，终于不止2个了。我得去舔着他们，我太穷。上高楼了啊！3点高楼。太被人打了，他们打谁呢？他打其他角度的。哎，跑过来了。怎么躲呀？我看着他脚了，趴地上，死了，打腿上了一枪。不是打头上了吧？打腿，他腿在另外一侧。这我这侧呀，对啊，在我这侧，他的腿。
我的时候，那个人不是在你背后吗？没有，正好相反，我在他这。有人，还有人，就在我这儿。我这汤普逊有点不讲道理啊！在哪儿？我在外边打死一个，还有就我这一侧，我4号。有力，打掉了吗？致死了吗？这是？不是，爬不是到这边来，爬这边，爬这边，我在爬，上来了，这我操，这把致死。死了哈！致死了。哎，这波蛇队还真是一对半啊！这全是人，230，这是山坡，这是枪声，被打倒，被打倒，被补死了。325那防区还没打完。我操，打倒一个！啊，牛逼！好像。这我们确实得撤了。哎，我操，这圈儿真的。你别碎玻璃。先卡。玩，看人了，方位，往河边跑呢，北边方区往河边。2号点。看着了，打中一枪，就在那个小屋那边呗。打倒一个，能补吗？白色衣服吗？补不着。对，不是光膀子。啊，那不是他，还有一个。倒了 ，SKS 没死啊。还有一个，得往我这边走了，刷毒了，你们得走，我断他。不用管，你们得往里进啊，得往里进3号点，他也得往里进，对面的。倒一个。河对面有一个。桥上还是桥头还是哪？桥底下。河对面。哎，看到了。我操！等站住再打。哥哥，你把路。咱北边还有一人。你得把。2个，他那边2个。哦，那就剩这俩了呗。就剩这俩了，就剩对面俩，还好吃鸡了。看着了，在桥墩子。别倒就行，快点打。倒一个。还有一个在树后面。死了。nice， 哇！哎，是我打死的。我操！我这把他妈远远不止应该杀5个。我也杀5个。我他妈好几个人头。